爆出詹姆斯到湖人新赛季有可能打中锋的位置，詹姆斯也是没有过打中锋。这个消息没出多久， P 图高手就 P 出了詹姆斯大肌肉的图，然后他的影响力使众多球星纷纷上榜。詹姆斯在湖人队的队友英格拉姆、勇士队球员杜兰特、76人大蒂恩彼得、太阳队德文扑克，詹姆斯的影响力到底有多大？只要他经过的或者接触过的东西都会火得破纪录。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，欢迎在下方点赞或留下你的建议。